你对自己在船上的言行反思过，你在后悔曾经对我说出的那句话，所以你才借着这盘君子兰向我表示，自己是忠于日本人的。我呀，又被玉姐猜中了。不过，我说天皇是傅家的私心，这哮喘是原本的真心。我是不希望玉姐对我有什么误会。叫李科长。是，科长。是李科长。是，李科长。回去告诉金处长，让他把你安排到资料室去，我这里不缺人。还有他也带走，在我的办公室除了机密文件，不摆放任何闲物。不，情报科缺人，非常缺。刚刚进来的应该是你最得力的科员了，不然的话，他也不会接触到最高机密的密电。只可惜，他的业务能力并不强，不然的话，不会因为一条密电就在你办公室被训斥这么久。你太自以为是了。也许我是在对他进行业务培训。天才不会在庸人身上浪费时间，更何况他指甲上的气味还没有散，应该是1到2天前刚做的。而那段时间，科长你还在密码船上做这种指甲呀，至少需要3、4个小时。也就是说，他是趁上级不在的时候偷偷跑出去做的。以他的这种工作素质，应该不值得您栽培吧？至少我信任他。他不被信任，也不值得信任。我手捧礼物初次登门，按理说应该算是您的客人，可他对您的客人没有丝毫礼貌，所以他应该没有很尊重您。更何况，他还有窥探您隐私的坏毛病。要我说，玉姐，你绝对不会信任这种人。你这点小聪明，应该去电讯科行动队，在我这里可派不上什么用场。李科长，我记得你曾经跟森田说过，你有和照相机一般的记忆力，是吧？别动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动你的机密文件。不过，你的办公室也不是只有机密文件。家园，中文杂志，我也只看这一本。第28、29页，论乱世佳人中斯嘉丽之爱的任性。文艺影评，2篇，大概有700个字。我只看1遍，向你证明我的记忆力，如何？给你3分钟，5分钟，4分钟，3分半。来，都快点啊！前后，这边还有，小心点啊！小心点，听见没有？管理机构，机电室是在里面。
时间到。围观我国古今传奇中的佳人美眷，形制必称柔顺。大佐，您一定是龙川大佐吧？他不可能藏在门后，他会藏在什么地方？大佐，鄙人是乔总司令部特务处处长王田香，奉情报部的命令来协助您调查森田大佐遇害一案。啊，您一定是在还原嫌犯闯入机电室杀人发报的现场吧？回看《乱世佳人》中斯嘉丽的乖僻任性，尤其可以做我国新女性之境界。我怎么知道你不是事先背下来的？杂志是你的，文章不是我的，更何况这是最新一期的《家园》，今天早上才刚开始售卖，我既没有时间，也没有机会。可你错了3个字。谁让我只是一般的好记性，没有像玉姐那样的记忆照相机呢？叫李科长。是科长。那我现在可以正式进入情报科工作了吧？只是暂时。我给你1个月的考察时间，在这1个月里，你要承担科室1半总量的电文破译，不准有任何的错误，不然你还是要回到金处长那里，让他给你安排更适合的工作。接受吗？接受。那我现在可以回办公室了吗？等我把话说完。哦，在这科室里，记忆力固然重要，但有一样能力比记忆更重要，那就是忘记。据金圣贤招供，他是潜入机电室，然后用刀割断了发报员的喉咙，随即发报离开的。这就是你审讯的结果？是。我们是从金圣贤带上船的书本里发现情报的，用隐形墨水写成，拼在一起，刚好是满洲安保局围剿中共抗联的军事情报，已经向满洲方面确认过，情报属实。我想，他一定是上船之前窃取的情报，还没来得及发送给他的上级。来，大佐，你是个刑讯高手啊！不敢当，是皇军之路，忠皇军之事嘛。不必过谦。三井寿一在这船上审了金圣贤1晚上，一无所获。你要不是有那指鹿为马的手段，怎么可能获得一个速速求死的供认状呢？大佐，被指从事刑讯10年，自讯没有办过一件冤假错案。你的自信对我来讲毫无价值，因为金圣贤的供述跟现场的痕迹完全不吻合。不吻合？你当前的试问，一滴血液离开人体到变得干涸需要用多久时间？回答我。你的
的血从滴落到凝固用了5分钟，完全凝固大约15分钟。根据金圣贤的供词，他是趁着森田召集众专家去研究检验李宁玉推算的稿纸时，闯进祭奠室。杀人最多不过5分钟，电文也不超过6个字。杀人、发报到离开最多不过7到10分钟。根据三井的回忆，金圣贤离开森田办公室的时间确实很短。而这片血迹边缘有一个脚印的痕迹，且痕迹纹理清晰，这说明是在血迹完全干涸之后，脚印踩上去的。而我对三井和森田的鞋子进行了彻底的查验，没有发现任何血迹残留。也就是说，谁踩上这脚印，谁就是凶手。杀了人，发完报，可是这个人还留在这里，原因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三井和森田来得太突然了，他出不去了。当森田闯进机电室的时候，凶手还在这里，所以绝不可能是金圣贤。可是他会藏在哪儿呢？藏在哪儿呢？大佐，金圣贤行李里搜到的情报是真的，这可是实打实的证据。实打实的证据，你确定吗？我问你确定吗？确定。正是你所确定的那份实打实的证据，让我完全相信金圣贤不但不可能是凶手，更不可能是斯大林的间谍。为什么？把情报分成2部分来传递，这是情报市场、情报黑市交易的标准做法。第一部分换取定金，验货以后再领取余款。像这样一个为了金钱来出卖情报的交易者，绝不可能是被苏共洗脑、视信仰高于一切的间谍。卑职愚问，让真凶漏网。漏网倒没漏网，只是一时我无法确定是哪条鱼罢了。是，有大佐您的火眼金睛在，不怕真凶飞到天上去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啊，我说有大佐您的火眼金睛在，不怕真凶飞到天上去。他就藏在这儿。当时餐厅里除了森田以外，还有13位破译专家，每个人都有可能是刺客。但是若论刺杀的成功率来看，最有可能得手的，还应该是这个顾小梦。一个千金名媛做杀手不太可能吧？正因为他父亲富可敌国，他却拼了命的要进间谍部门出生入死，你不觉得可疑吗？可是他完全没有机会换餐刀啊！不，他有机会。逃走进攻！要这么分析，当时在餐厅的每一个人都有机会换餐刀。是的，最能洗脱顾小梦刺杀嫌疑的，并非没有机会替换餐刀，而是他根本不可能是杀人发报的真凶，所以他也就没有刺杀森田的动机。比起
仅凭一根钢柱攀爬在天花板上15分钟，这需要多么强悍的臂力啊！对于一个年轻女人来说，太难了吧？同理，李宁玉也不可能是真凶，他的手上还有着严重的伤病，更何况当时他在会议室里正在紧张地破译着2代机，根本没有作案时间。也就是说，2个女人都洗脱了嫌疑。如果金圣贤确认没有杀人嫌疑的话，凶手只能是金生火、白小年和吴志国当中的一个。白小年不可能，很简单，凶手闯进机电室的时候，他还根本没上船。金生火，一定是金生火。他这个人老奸巨猾，又是戴笠培养的高级间谍，杀人、发报、暗杀，对他来说就是家常便饭。别忘了他戴眼镜，这个军统的王牌特务，年过50旬了，就算他有把子力气攀爬上天花板，能待上15分钟，他的眼镜也会比他先掉下来。那就只剩下吴志国了。他是一流的杀手，杀人是他的老本行。这个人最没可能。当然，他完全可以杀人发报，但是他没有刺杀森田的时间。当时他正在楼梯上，以那么远的距离杀人、换刀，再返回原来的位置。短短的时间里完成所有这些动作，除非他是飞人。而且根据他的专业素养，他看不懂2代密码机，没有任何可能记录下那些数据。所以，吴志国没有杀害森田的动机呀。也就是说，剿总司令部的5个人都排除了嫌疑。那凶手只能是金圣贤。登陆行动！一定有什么地方不对，我到底遗漏什么了？那天晚上的情况，看来只有森田大佐才知道了。死人无法开口说话，但是凶手会和自己的杰作始终保持对话，只是我们无法掌握他们的频率，所以听不见。我们现在要做的是，逼迫他们暴露他们的波段，破译他们的密码。报告，进来。说吧。红雀发来急电，大佐一直追查的共产党沪内行区地下党组织内的老汉，终于有迹象了。杂志密电。喂，找刘宗林。到了，我叫4份到了。喂，
庄生晓梦的电文是你发的吧？你搞什么鬼啊？有个狠心的人已经10天又13个小时没回我电话了，我只能通过电文。传句话用这种方式啊！我可警告你，普通电台的发报也在情报系统的监控范围之内。如果发现异常，可以不经破译直接逮捕。以后少发疯。你别生气啊。不过如果你生气了的话，那心还没那么狠。你去买一份新版的《家园》，里面论乱世佳人中斯嘉丽之爱的任性，是为你写的。无聊。你把它拿走。得了药，不要任性。当着这么大的孩子，我不想喝。怎么啊？男朋友啊？不是，你别误会。你不用瞒我，反正啊，你也瞒不过我。就像那位，他跟吴志国吴大队长的关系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什么关系啊？同事关系呗。你是真不知道啊？哎，我告诉你啊，她呀已经是第3次嫁人了。据说这头一任的丈夫啊是乡绅的儿子，供她出国留洋。可她倒好，回来啊就要跟人家少爷离婚，被人家少爷气的呀撞了车。这第2个呀更惨，说是张学良的心腹。这少帅一失了脚啊，他又想踹了人家，结果这位气性可大，把自己活生生给气死了。这第3个嘛，以前也得意过，现在呀又落魄了。这不又扯上了吴大队长，他是不是5行克夫啊？都是挺好的男人，怎么就全败了？不过吴大队长贴上他呀，可是得了计了。知道为什么人家立功多吗？这情报科的情报一出来啊，金处长还没看过呢，那边就先知道了。写什么呢？你的话里涉及到情报科的保密工作，我得把他们都记下来，好跟李科长汇报。马屁精！大哥，哎，你脖子怎么？你别管，把他召集过来。抓谁呀？什么抓谁？给我买杂志去。杂志？慢着。给我吧，我去送给李科长。不劳，您忙。哪有你忙啊？李科长说了，送来的电文1半以上都要你一个人破译，你的时间宝贵，就别浪费在这些程序上。这是417到423号密电，是我的工作。可我这不是怕你完不成科长给你的定额吗？按照时间要求啊，在明天中午12点之前就要完成全部破译。但我们这行的时间最重要，就像这办公室里面的人事关系一样，最要紧的也是时间，就是先来后到。好。哦，对了，文件。这时间太着急，都没办法好好给您递文件了。你。
处长，您怎么来了？哎呀，听说处长升了少将，我都还没来得及去府上祝贺呢。免了，都是些官场客套。女孩子嘛，不要总学张司令身边的那位白秘书，太累了。别怪我老金不够绅士，刚才二位女士在屋里的对话，我这双老谍报的耳朵身不由己，都听见了。职业病嘛。先听我说，你刚才教训顾小梦的每一句话都对，我都支持。不过有一点你没说透，这办公室里的人际关系确实跟破译密电一样，但最重要的不是时间，是时限。所以说，先来后到不重要，时过境迁才最要命。你说对吗？对。事事如此，有了那些赶时运的，那些先来的，也就只能先靠边站了。顾小梦，放下手边一切工作，全力以赴，先破译这份密电。天亮之前，务必把结果直接报给我，明白吗？金处长，你也太大材小用了吧？什么意思？不过是年轻女孩的几句口角，何劳您堂堂金处长，助打太平拳呢？这好意，我可受不起。自古好人难做，别以为我是在帮你其他，我完全是看在他死去的舅舅的面子上，在救他的命。这个赵小曼就是前任司令钱虎义的外甥女，这个人本事不大，毛病倒不少。钱虎义把他硬塞到我这儿，就是要监视我这个机要处要害科室的一举一动。现在钱司令死于非命，这死因至今还是个悬案。新来的张司令正在全力清除前任留下的势力痕迹。这个赵小曼到现在还这么胆大妄为，你说他是不是不要命了？金处长，您看似阎王，实则菩萨。有时候为了要行菩萨心肠，就不得不使阎王手段。这都是顾小梦破译的。他没有破译，是我。那这条密电的第一道加密手段，是替换加密还是一次一密加密？这个。你今天的表现，我会写入你的年度操行记录。还有，告诉顾小梦，417号电文今晚7点钟之前给我破译结果。那不可能的，科长。我看见金处长给了他一份重要文件，说是要求他立即停止一切正在进行的工作，全力破译，并且说完成后直接交给金处长。今天晚上你不能回家，要封闭和外界的一切来往，全力以赴破译密电。天亮之前，务必把结果直接交给我。这什么密电啊？这么要紧？这是电讯科截获的军统高层发往上海站的密电。这个波段最近发报频繁，我判断这是戴笠对杭州、上海一带的谍报工作有重大的部署。小毛，你应该知道这里的轻重。现在李科长还在处处刁难你。如果破译成功，破获了戴笠在杭州、上海一带的谍报网，那你就立了大功。
在情报科就站住了脚。到那个时候，谁都不敢动你了，明白吗？内清楚吗？我是机要处金生火。今天晚上情报科顾小梦要留守科室，执行紧急的破译任务，备有参犯，执行1级安保。谢谢。一切都为你安排好了，安心破译吧。记住，时间不重要，时机才最重要。机不可失，时不再来。金处长，还有事儿吗？如果这密电我破译不出来，会怎样？莫开玩笑。如果破译失败，贻误了军机，我老金也无法把你再留在机要处了。这情报科就是条下不去的密码船，你写在纸上的每一个数字，拨出去的每一个号码，甚至几句自言自语的牢骚，都会受到看得见的内部监控和看不见的外部监视。如果不明白这条规则，在这儿你是活不成的。情报科李宁玉，宁玉，刚才看你办公室的灯还亮着，怎么？李科长今天晚上有什么紧急业务吗？刚刚破译好417号电文，马上给金处长送过去。明天送也来得及吗？宁玉，你也是我的老下属了，这回要共生死一场，别怪我老金多嘴。新女性事业心强，这是对的，但也不能撂着丈夫在家里不管呐。以我男人的经验，长此以往，家宅不宁。谢谢金处长关心，我马上就离开。不客气，明天见。
但费心，也费力了。孤州缩李翁独钓寒江雪，这哪里是渔翁的江雪，分明是带力的江水，寒如厚雪，非要困住我这叶孤舟不可呀！立即实行抓捕。谜点我已经破译出来了，我想我已经知道老汉是什么人了。我要宪兵队出面，让他去。王天香，喂，内勤处吗？我是情报科的顾小梦。马上给我送一杯蓝山咖啡过来。什么？没有。好了，这样，你给我家打个电话。对，就是找顾明章。爸爸知道我最爱喝的咖啡在什么地方，让他马上派人给我送过来。什么？要跟金处长汇报？我只是让家里人送一罐咖啡。喂。你真的以为被称为军统间谍捕手的金生火，就那么容易被人玩弄于股掌？小孟，进展顺利吗？还没完全破译。孤舟。大哥，是不是该抓捕了？再等会儿吧。龙川大佐说，千万不要打草惊蛇，况且现在这夜深人静的，正是传递情报的好时候，说不好咱们还能抓住他们同伙呢。孤舟是戴笠派在杭州一带的头号间谍，我已经追查他很久了，但是苦于此人隐藏太深。这回终于要露面了，太好了！小孟，抓紧时间，按照戴笠派出密使的实线习惯，上海与杭州如此近的距离，他们绝不会提前36小时以上发令，剩下的时间不多了。我们一定要争取他们在会面之前布置好抓捕。要不要我帮你？哦，不必了。马上就要破译完了，我会在天亮之前，不，5点之前破译完毕，送到您的办公室。哦，对了，美国货。当然了，不是什么顶级的蓝山，但任务完成之后，我保证请你喝最好的咖啡。干活吧。啊，小孟。以后有什么事情，不必给内勤处打电话，直接找我，我来安排。刚才灯是不是闪了一下？灯？没有吧？坏了，他要跑！走！
Da